5月4日，香港娱乐圈有着抗癌歌手之称的31岁女星李明蔚，于2012年患上罕见癌症鼻咽腺样囊性癌后，一直努力抗癌至今，可惜最终仍不敌病魔，于4日下午病逝。李明蔚于2010年以组合小龙凤之名出道，长相甜美，有一把好嗓子的她，却因一天突然大量流鼻血患上罕见癌症，演艺生涯戛然而止。随着积极治疗，其病情也一度好转，可惜癌症2016年再度找上她，癌细胞更扩散到肺、肝、肾和骨头里。随后他的病情严重到令他出现面瘫、失声、眼睛合不上等症状，可他依旧没有放弃，九年来一直积极对抗癌魔，乐观的态度打动了许多人，许多明星都明里暗里帮助过他。就在去世前四天，还在拖好友马俊伟代笔更新社交动态，愿这位年轻乐观的姑娘一路走好。